一直在做那个雾化，然后做了也没有很明显的效果。这个小孩子长期反反复复咳嗽，做了很久的雾化，一直断不了根。你小孩子多大呀11个多月。11个多月吃这么多药？但是因为他每次咳嗽完之后，然后有痰之后，过2天就会那样喘，就说怕引起那个哮喘嘛，然后医生说他一直是那个梦咳嗽，然后白天还好一点，就是晚上2点多的时候不点咳，早上起来也特别咳，就是晚上特别是喝完牛奶之后就很咳，然后就是肠子多，就明显听到就是那种咕噜咕噜的声音，就打哈一样。为什么做雾化这个小孩子咳嗽断不了根？其实对于这种长期反反复复咳嗽的小朋友，他的病位不单单是在肺上面，还在脾胃上面。因为这个小孩子肺里面有沉寒，有浮饮，是个寒气停肺的一个表现。而做雾化，它是寒凉性质的，它就容易把邪气给压进去，然后后面又反反复复咳嗽。因为小孩子体内有正气，把邪气一逼出来的时候，小孩子体质比较虚弱，容易出汗，风一吹他又会感冒又会咳嗽，所以做雾化断不了他的根。我们中医治疗要把咳嗽止住，就是用一些排沉寒的药，用一些温药把肺里面的沉寒给散出来。第二步，对把脾胃给调理好，脾胃调理好之后，小孩子不那么容易出汗，体质就会好一些。